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鱼刺。今天是我阳了的第3天，真的好难受啊！前2天一直在发热，然后身上又麻又冷的。今天的话，还是一样的症状，咳嗽的特别严重，然后我的背部是特别痛的，嗓子不怎么干，但是身上发的热一直不退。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嘴巴，已经干的，痛的不得了。我这2天一直在睡觉，一点劲都没有，整个人真的是太难受了，然后头也特别痛，饭是一口都不想吃。今天起来的时候嘴巴里没有味觉了，嘴巴特别苦，然后现在的话一点东西都没吃，我泡了点糖水喝，嘴巴里都感觉不到味道，真的太难受了。所以大家真的一定要注意防护。我都不知道我是怎么感染的，我基本上我都不出门，不知道怎么感染的。我一直发烧在38度5，然后我吃了布洛芬，然后他当时退了，然后后来又开始烧了。然后像我们这样的人最好不要吃布洛芬，因为我是没有尿了，所以我吃了布洛芬。像我们要吃那种对什么那个字我不认识，要吃那个药比较好。真的太难受了，我每天拖着这个我自己的身体起来透析，这2天透析怎么都不积极，太难受了整个人。所以大家真的一定要注意防护，好好保护好自己的身体。真的太难受了，我小孩我都没法烧给他吃了，天天都下点面条给他吃，就是凭着自己的一股之力起来弄点给小孩吃。像我这样的水也不能喝，喝多了水排不掉，人也还是不舒服。所以真的太难受了。像我们有基础病的人，真的一定要做好防护措施。大家看一下我的嘴巴，真的很痛，呼吸了，难受归难受，但是这个还是要透的，不透的话也不行。这2天一直用那个勺子把这个水往那边吃嘴巴，真的不行。我现在的症状就是特别想吐，但是吐不出来，真的我饿得不得了，但是还吃不下去东西。所以大家一定要爱护好自己的身体。透析了，拜拜。